周总，那位熊总到了。好，但是我听说很多实力和我们差不多公司都被他拒绝了。你怕他看不上我们呀？熊总，周总，想必你也听说了，我们现在只跟大公司合作。什么样算大公司？周总，这边有个项目需要您签个字。没看我正在跟熊总聊天吗？多大的单？2000万，周总。我说过多少遍了，这种小项目你们自己看着办就行。哦，好的。周总，这就让他签了。啊，熊总见笑了，在我们公司这种小项目都是他们签。周总，其实我挺看好你们公司的，有前景。熊总过奖了。周总，上次跟我们谈合作的那个马总想约您吃个饭，看看你有没有时间。我正在跟熊总聊天呢，你让他等一会儿，待会儿回他电话。马总，就传说中那个马总，你们认识啊？认识，老朋友了。周总，上次那个王总打电话来说想跟我们再谈谈，他说我们价格都好说。熊总，要不然你我都再考虑考虑。别，周总，咱们现在签合同，不浪费你时间。我看你也挺忙的。周总，我看这熊总态度挺诚恳的。行了，那就当交个朋友了。合作愉快，谢谢周总给我们机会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